八式太极拳。起势，两脚开立，两臂前举，屈膝按掌，第一式卷弓式。转身翻手摆掌，屈臂卷弓，前推后收，转身翻手摆掌，屈臂卷弓，前推后收。第二式搂膝咬步，转腰摆手收脚，上步屈臂，弓步搂推，后坐摆脚，转腰摆手收脚，上步屈臂，弓步搂推。第三式野马分鬃，转身坐腿分手，收脚抱球，转身上步，弓步分靠，坐腿撇脚转身，收脚抱球，转身上步，弓步分靠。第四式云手，摆手翻掌，转身左云，翻手收脚，转身右云，翻手出脚，转身左云侧翻手，转身右云，翻手收脚，转身左云，翻手出脚，转身右云，侧弓步翻掌。第五式金鸡独立，坐腿转腰落手，提右脚独立调掌，落脚落手，提左脚独立调掌。第六式蹬脚，落脚抱手，提右膝抱手，分手蹬脚，落脚抱手，提左膝抱手，分手蹬脚。第七式揽雀尾，落脚抱球，转身上步，右弓步前棚，提左手悬臂，后坐下捋，转身后捋，转腰搭手，弓步前挤，弓步磨掌，后坐引手，弓步前按，转身分手扣脚，收脚抱球。转身上步，弓步前棚，提右手悬臂，后坐下捋，转身后捋，转腰搭手，弓步前挤，弓步磨掌，后坐引手，弓步前按。第八式十字手，撇右脚右弓步分手，扣右脚左弓步捧掌于胸前，收右脚，两脚撑开立步，两手举抱，收势。
翻掌分手，垂臂落手，并不还原。